刚开始的时候，我不知道我的青春会是怎样，只是憧憬着可以在我的画卷里留下些什么。那些刻下青春的画面在脑海里反复出现，和他们待在一起，我好像又回到了那个沸腾的夏天。炙热的情感，真挚的眼神，去做一些有意义的事情，想做的立刻去做，不要犹豫。我希望这个夏天没有期限。沸腾，就是无数的出乎意料。沸腾，就是永远真挚和热爱。沸腾，就是无数的天马行空，尽情挥洒吧，为什么不呢？不论在什么时候遇见，只要出现在彼此的身边，便因对方而沸腾。独一无二的我们聚在一起，就是沸腾校园。在他们身上，我看到了每个人有不同的可能性。大家一起在舞台上跳动的每一个节拍，都是我最沸腾的时刻。舞蹈给我的青春带来了无限的能量与色彩。勇敢，自信，不要犹豫，燃烧。它永远不会结束。